我想剪短。那个最近宋慧乔那一出黑色荣耀的锁骨法，口罩先拿下来，我看可以剪到多短。好，你要像她那么漂亮吗？希望。颜色底色染深一点，好，做一些细一点的漂亮。好，我从内湾坐了4个小时的火车来，拜托你一定要把我用的漂亮一点哦。来吧，一起加油。